来，各位同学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New Toic Official Test Preparation Guide 里面的 Test 2第二回考试里的第147题，克漏字，我们采取快速解题法 ，OK， 搭配我们的句型。那各位同学在这里呢，句子这么长，你怎么去解它呢？不用担心啊，注意来观察一下这个句型，这个句型是一个名词后面一个逗点 ，corporation 是个名词，后面一个逗点在一个空白的空格，然后后面再加主词动词。好，这个句型呢，如果你有手上我们的那个句型总整理的话，那你会发现这个句型符合我们的15-1关系词的那个句型。15-1的句型我写在黑板上，如果你手上刚好没有的话。它是说事物关系词是吧？事物关系代名词的，也就是所谓先行词。事物是先行词的话，后面的关系词可以是 which， 也可以是 that， 没错。但是各位同学，你知道说 that 的话前面不可以有什么？不可以有逗号。which 的话可能会有逗号哦。那个 which 有逗号没逗号，就牵扯到限定跟补数，但是。多益在这边他不会特意去考虑限定用法或补充用法，所以没有关系啦。重要的是说，当你 which 跟 that 后面可以接，不管是用 which 或是 that， 你后面可以接的有两种情况，一种情况是主词加动词，另外一种情况则是直接加动词。当直接加动词的时候，表示关系词是做第二种情况的主词。但如果它是会去后面加主词动词的话，那关系词就是做这里面的动词的受词啊。那这是我们最基本的用法，它还有另外的变化，在我们的 test 1里面有跟各位讲到它的衍生变化。如果各位不熟悉的话，麻烦你看一下 test 1里面的快速解题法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它符合 corporation 是事物。然后呢，事物后面可以有逗点，可以没有逗点。这边刚好有个逗点，后面加 Miss Sun Dragon 啊，这个名词啊，那 Sun Dragon 吧，啊，这个字应该是外国人的名词，然后再加动词，所以呢，在这边呢，我们应该采取的是搭配事物，先行词是事物的话，关系词我们可以选择 which 或是 that。那仔细看一下，选项里面有 which、where、who、what， 没有 that， 但是有 which。OK， 所以这里的正确答案选是 A。那你说如何得知它是用关系词呢？因为多益它有给你一个提示，先看完空格之后，你看它的选项 which、where、who、what， 这时候你就要自己有心理准备。它有 which 出现的，有 who 出现的，很可能就是考你关系词，因为我们最常用的关系词就是 which、who、that 这三个，所以呢，这三个里面出现两个，很明显它应该是要考我们关系词。这时候你就要搭配我们脑筋要回想到我们的讲义的第十五个句型，第十五个句型关系词的句型里面就有讲到这个，那你搭配一下，当你题目做多了，讲义背熟了。那句型看熟了，你很快就可以导出答案。这个是我们的快速解题法，大概只要花你大概不到十秒钟就可以导出正确答案哦。那如果你需要这份讲义的话，请上网跟我们联络。